相信大家在昨天呢，应该都在岛上钓鱼，拿点数换赠品吧。今天呢，就简短的来分享一下我自己昨天钓鱼的心得好了。首先简单讲一下，应该不少人都知道的，这个钓鱼比赛呢，每一季都会出现一次，总共是1月、4月、7月、10月，每次呢都是第二周的周六早上9点到下午6点。参加的方法呢，就是找鱼池亭报名就可以了。第一次参加免费，有点像试竿的感觉。第二次以后呢，就是每次500块零钱的参加费用。昨天我是下午才开始参加这个钓鱼大赛，实际上玩的时间大约是2到3个小时左右。扣除掉截取画面的时间呢，实际上玩起来应该再更少一点点。然后呢，我都是只有自己一个人玩，如果是跟别人连线呢，还会有加成的效果。活动开始的前几天，其实有蛮多玩家在讲，办在复活节的活动之间啊，感觉就会变成钓蛋大赛。但是昨天在玩呢，实际上钓到的蛋啊，真的机会是少了蛮多的。虽然还是会钓到，而且在那个很短的时间内啊，钓到一颗蛋的感觉真的很呕。不过呢，实际上还是没有原本钓的那么的多。所以基本上每次要钓超过三只来完成他的要求真的是不难，我自己最高纪录真的还蛮低的，才钓了六只而已，而且不夸张，那是我上场第一次免费的那一次就钓到了我自己的纪录第一名。后来呢，有几次都是1秒没过，不然就是钓到一颗蛋浪费了一些时间。最夸张的一次是在时间快到的时候，我自己有准备了鱼饵来撒，结果呢也不是很好，因为在钓的时候瞄准真的是不太 OK。 那么他只要钓超过三只鱼啊，每一条鱼就可以来拿一点点数，而且还可以额外再拿到两点，所以呢我自己总共拿到70几点而已。那我换到了七个赠品呢也还不错啦，总共有保冰桶啦、鱼拓、钓鱼架杆、斜背包、雨伞、保冰桶、斜背包跟地毯。整个活动玩下来呢是还蛮紧张的，因为每次的开始都会希望赶快找到鱼并且把它钓起来，不过每一条鱼捉的次数都不一样，所以呢在这个地方也会影响到结果。而且我后来才发现我的 switch 时间少掉标准时间接近2分钟，因为我是看电脑的时间在玩，结果58分的时候就结束活动了。后来对一下时间才发现，时间没有调得很标准啊。最后就是钓鱼完之后的收获啊，除了要拿去给博物馆展览的以外，其他都可以直接卖给鱼师亭。它的收购价格呢是一般商店的 1.5 倍，就算每一次参加都要500块零钱哦，但是据我这样玩下来，每一场比赛结束之后啊，还是可以很轻松的把钱给赚回来，这部分我是觉得不用太担心。下一次比赛之前啊，我在想应该是要多找个几天就要开始准备鱼饵，比赛当天呢才会有更充足的量可以使用。另外就是对于类比遥感的控制，我觉得要再更加滑顺一点，因为我自己在控制有时候会有那种回弹的感觉，然后原本目标的方向就会跟后来转到的实际方向有点不一样，有时候抛竿跟原本预设方向啦，我觉得会有一点差，这样子呢也会浪费掉一些时间。总而言之呢，有这些活动啦真的是超级赞的，再加上今天呢大家应该也参加了复活节的活动，有这么多的活动又有这么丰富的内容，难怪我的好友清单里面几乎都被动身洗版。期待下次呢参加更多的活动时啊，也可以来分享心得给大家，也欢迎大家留言一些自己的心得分享给我哦。有一些小撇步不要尝试，记得跟我讲，留言在下面好不好。感谢大家，那今天影片差不多到这边就结束啦，喜欢我的影片也记得在下面点喜欢并且分享，也别忘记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我是洛卡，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